起来去。哎呀，我的头好痛啊！哎，婆婆，公公不舒服，你就让他在家休息吧，我自己去挖就好了。哎呀，要是我这个头不疼的话，就这点笋啊，我3下5除2就给你挖回来了。哎呀，这头啊，好疼啊！哎呀，这儿媳妇一个人挖笋，得挖到什么时候呀？嘿嘿嘿嘿。